后我现在在都灵大学的一个那个学校的小花园吧。对，因为我今天早上来这里有事情嘛，所以就现在出现在这个环境里。我现在走出去。曝光了。OK， 今天天气非常好，但是呢，就我感觉普通，因为早上就是非常吃惊吧。然后我现在，然后这后面的建筑物就是都灵大学，但是呢，我现在要去赶那个16路电车，所以我就不过去了，就在这身后。然后我后面的话就是我刚才走出来的那个地方，这附近呢，这一条街都是学校的那些，反正复印店啊，然后在里面就是可以直接复印那些所需要的学习资料。我旁边有个垃圾桶，然后不由自主的又走到了那个都灵大学的都灵大学旁边吧。我现在就是在大学的入口附近，然后我身后呢，很明显这是都灵的地标性建筑物，叫做 Mole Antonelliana。 对，然后里面呢，是一个电影博物馆，现在看得清楚一点。然后那个16路电车的话就在这旁边。OK， 这就是都灵大学，但是呢，这个是旧校区，新校区在另外一边。广场呢，叫做这个广场叫做什么？我得先去问一下。少し、come si chiama questo palazzo? Questa piazza? Sì, questa piazza. Piazza San Carlo. Ah, San Carlo. Quello che vede la, quel monumento? Sì. Vedrà, si chiama in piemontese, nel nostro dialetto. Piemontese? Sì.Si chiama cavallo di bronzo, ovvero sia cavallo di bronzo. Ed è una cosa molto importante per noi. Ok. delle cose più belle che si vede. Rappresenta qualche persona. Rappresenta Emanuele Filiberto, che è stato di Savoia. Che era la casa regnante. Ok. Che c'era qua in Piemonte. Ah, ok. Di Savoia. San Carlo. Ok.Grazie mille, grazie. Buona gita. Ok, grazie, ciao ciao. Ok, 我刚才呢，我刚才去问了一下一个路过的阿姨，她说那个广场叫做 San Carlo， 是为了纪念一个当时在 Piemonte 大区，也就是这个省，的一个非常。有实力的家族，然后那个雕像就是为他们而做的，那是一个全铜用铜制作的雕像。然后我现在身后的这个雕像，我前几天不小心在那个网页上看到，原来身后这个人啊，是那个一条河的守护神，叫做 Fiume Po。
也就是意大利北部很重要很重要的一条河流的守护神。对，这是他们幻想出来的一个形状吧，大概就这样子。我一开始以为还以为是海神波塞冬什么之类的，我说少了个叉子，不过 OK， 现在知道了。走近的时候你会感到一股消毒水的味道，但是这个景点呢是也是很有纪念意义的啦，就你可以躺在这个，就是你人马拍照的时候可以躺在这个长板上，然后做出跟它一模一样的姿势，我觉得 OK。街是都灵的罗马街，也就是对，就是购物街道吧，因为这一条罗马街很长嘛，然后都是一些商店，然后平价的品牌也有，然后奢侈品也有，对，反正这里东西还挺齐全的。现在是打折季，所以有时候你会在门上看到那个50%的那个折扣。得去一个地方，因为听说今天那里有什么什么，我们就类似于春节表演吧，迎新春的一个表演，所以我想去一下。那么出发吧。OK， 现在呢到了这个华人春节晚会举行的地方，对，然后这里是入口，好，这好像是一个剧院，一人为一个仓库，这是整个搞的，这里会做成这样子啊，这个应该说就是说不是压到屋子没有空气，对，然后这就是一个剧院，然后应该是都灵这边的那些商会呢，然后他们一起就是租了一天这个剧院嘛，然后不知道有没有宣传纸，我们看一下。OK， 然后我现在呢，在这个入口旁边，刚才大致的了解了一下，就是这个节目入场是免费的，但是呢，今天同时也有那个抽奖的活动。抽奖活动的话，如果想要参与，那么就得购买那个10欧元的抽奖券。但是呢，观看这个节目是完全免费的，所以我觉得还不错。啊。Come stai? Bene, bene. Sì.我现在在这个，尊敬的姚军威，对，我
我现在在这个演出厅里面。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侨胞们，大家下午好。节目还没有开始，但是马上应该中华民族十多分钟左右就要开始了。传统佳节。是我家乡，乡下的。
在你们就不会走吗？
葫芦。非常中国。OK， 然后今天就这么的结束了，那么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